点选图层，再加一个图层，然后点选笔刷，我用的是书法手机，准备来写字，用黑色，然后再加一个图层。然后呢，就合并图层，然后再复制一个图层。来旁边的点选取，用白色，然后用羽化。这样子大概是6% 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图再复制一个，再合并，再复制一个，再合并，再复制一个，再合并，然后把这个移过去。然后把背景颜色关掉，这样就已经有白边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来裁切尺寸，裁切尺寸最好是再复制一个，免得裁错。我想一想，然后再点操作，画布，裁切。重新调整，然后呢，再按设定，按这个画素，再按这个画素，320，然后下一栏270，然后完成。然后就按这个重新采样画布，然后就格子裁切，调整一下位置。然后就按完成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分享 PNG， 然后再储存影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就这样，就是320乘以270。